兄弟们，你们见过连续下了1个多星期雨的城市吗？作为一个100万微热狗博主，我来给大家揭秘一下我是如何度过这无聊的下雨天。对了，我想问一下大家，下雨天你们一般干啥呀？我挺好奇的。今天一大早就把女朋友送到驾校来了，不知道为啥送走了女朋友我还挺开心的，但这会儿我就不知道干啥了，先回家吧。这刚一回家就发现小柯基可怜巴巴的看着我，他估计也想出去玩了呀，但这下雨天实在出不去呀。我感觉小柯基每天最开心的事情就是到饭点该吃饭了呀。瞧我把狗粮一端上来，他老激动了呀。行了，不逗你了，你直接出来吃吧。我就想说小柯基这么吃狗粮，他不怕被噎到吗？得了，你搁这吃吧，我也得去吃点饭了。简简单单又是一餐，吃完饭咱们看能不能找个地方溜达一下吧。饭也是吃完了，咱们直接出发吧。我们这不是天天下雨吗？正好带你们去看一下河里的水涨得有多猛。这一到地方就发现老多人了，我这凑近一看才发现这里在泄洪呀，不过还挺壮观的。难怪这里这么多人，估计他们也是跟我一样老无聊了吧。我真是服了，搁这没看一会儿，天上又下雨了呀。哎，我还是回家吧，免得淋了一身湿。这回家我才知道，下雨天最好的选择就是宅在家里打游戏啊。好了，兄弟们，简单的一天就这么结束了，咱们明天见。